在茂密的森林里，有一个美丽而神秘的世界，住着许多可爱的小动物。当夜幕降临，月光洒在森林之间，星星闪烁着微光，宁静而安详。今晚我们将一起探索这个森林梦幻之夜，看看谁还未入眠。你好，小松鼠。它整天都在树林中跳跃着，寻找美味的松果和坚果。现在小松鼠感到困倦了，但却无法入睡。你能和小松鼠一起说晚安，祝它做个甜美的梦吗？晚安，小松鼠。你好，小兔子。它一整天都在草地上跳跃着，寻找鲜嫩的青草。现在小兔子的眼睛已经闭上了，它正渐渐进入梦乡。你能和小兔子一起祝它做个美好的梦吗？晚安，小兔子。你好，小熊。它整天都在树林中觅食，现在它找到了一个舒适的洞穴，准备入睡了。小熊闭上了眼睛，渐渐沉入了梦乡。你能和小熊一起说晚安，祝它做个幸福的梦吗？晚安，小熊。你好，小鸟。它一整天都在树枝上歌唱，现在它把头藏在翅膀下，准备休息了。小鸟的歌声渐渐低了下来，它也即将入眠。你能和小鸟一起祝它做个甜蜜的梦吗？晚安，小鸟。你好，小狐狸。它一整天都在森林里奔跑玩耍，现在它找到了一个温暖的巢穴，准备睡觉啦。小狐狸闭上了眼睛，做着美妙的梦境。你能和小狐狸一起说晚安，祝它做个愉快的梦吗？晚安，小狐狸。所有的小动物都已经安静入睡了，它们在梦乡中享受着美好的时光。现在轮到你了，闭上眼睛，梦见森林中的奇妙冒险和欢乐。晚安，小朋友，晚安，森林。